首读节目。这次呢，我们也很高兴可以邀请到台北市立文献馆的导览老师来为我们做一些介绍。那现在就来欢迎我们的吴朝德吴老师。是，你好，你好，你好，是，嘿，老师，那我们今天呢来到这里，听说你要来为我们介绍一个很特别的树。对，因为它是这样子，在南港这一带哈，靠近南港老街这一带，它有一个很特殊的民间信仰，就是茄冬公，我们民间叫做嘎当公啦哈。那因为其实我们对树木的崇拜，那是因为汉民族的文化观念，我们认为天地间哈万物都有灵性。那老树我们都拜它嘛，那民间一般跟着取花公哈。那这棵树是茄冬树，所以在当地南港这一带把它叫做嘎当公哈。那这嘎当公哈，各位现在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它这棵树现在这是它的树干嘛哈，很高，已经长到上面去了。那老师，它是被整个建筑物包起来的。对对对对，那然后呢，它这边有一个台北市受保护树木，为什么？因为这棵树是受保护的。那这里它基本上它是符合什么？台北市树木保护自治条例的标准哦。那它除了这个之外，其实它还特别有意义，因为它是本地的信仰的一个传奇啊。那在早年有一个人姓陈啊，那他原来是在这边我们这个庙边边哈，附近以前是一个池塘啊，然后在这边抓毛黑抓螃蟹。本来是这棵老树，它的前面是一棵池塘。对对，前面是池塘，好，以前早年很早了哈，是大池塘，然后他在那边抓螃蟹，然后再去卖，就这样讨生活。那有一次他在这边睡午觉，结果茄冬公托梦给他说，你应该改行，你要去赶快去学中医，好，那以后你可以救人，同时还可以让自己身材有道，这样好。那后来这个人真的就听从茄冬公的这个建议，他就去学中医，而且还真的学得蛮好的，也因此有一点积蓄哈，他还在台北市松山的饶河街那边买了不少房子哎，嘿，那对我们茄冬公在这里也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地方信仰中心了哈。那原来跟他帮他盖一个比较小的庙，那后来能力够好了哈，又帮他盖现在这个比较大好的这么一个庙，以后更像个样子哈。所以你看这个藏南宫上面不就写茄冬公吗？哈，就表示他这个信仰的主神是我们的茄冬公。我们看这个瓷砖的花纹，尤其稍微有一点年纪的人就会觉得很亲切，为什么？因为这个砖大概是在民国50年代我们台湾自己烧的砖。那以前台湾的瓷砖，日据时代是从日本进口的，非常的昂贵，非常昂贵。那后来我们台湾自己能做了，哎，这就是当年留下的一个岁月的见证。那时候为了还活泼，你第一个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几何型的连结，几何型图案一直不断出现嘛。那第二个呢？它会又后来又增加很多图案，你看三片凑成一个葡萄串，不是吗？然后这里是一个鸳鸯，啊，然后呢，这里也是一个鸳鸯，它是见证那个时候台湾建材、建筑材料哈的一个转变，其实也可以当作台湾从农业社会转型工商社会，大家口袋渐渐有钱的时候的那么一个年代，嘿。好，这个就是茄冬公了哈，那茄冬公在这个地方其实因为地缘关系跟那个南港的雀家哈其实蛮有渊源的哈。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啊，比方说你正好来看到，可以看到这么高的这个蜡烛，对，它是姓雀就在边边雀家他们所奉献的哈。那茄冬公信仰刚刚提到哈，它是一个民间自然崇拜产生的信仰哈。那然后它还有一些配饰的神，比方说这边有妈祖，好，然后也有地藏王菩萨，有观世音菩萨，好，然后在那一头还有关圣帝君啊，还有土地公哈等等。我们这个庙事实上在本地是相当受重视的，所以他到农历七月的时候，他还有办普渡的活动，啊，办普渡活动还参加的还蛮多的，好。所以老师就是。这里也是除了就像您刚刚说的，除了茄冬公的神像以外，就是还有很多其他神明的，也都是让这附近的居民也可以来这边做参拜。拜拜，对对，哎，它是就我们这附近是个蛮重要的一个民间信仰中心哈。是，
哎，老师，你后面的这个有好多小抽屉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这边的签西啦，我们闽南话叫签西哈。那好，我们就一起跟各位介绍一下，一般人可能会觉得说，我去庙里头抽签哦，到底是不是合乎科学？因为如果用理性的观点来看的话，可能觉得说，会不会有疑虑？可是我跟各位讲了，不会。做个比喻哈，因为签师基本上它是一个早期读书人，他的一个作品，然后拿到庙里头又变成民间民俗的一个转换巧变的一个很有意思的东西哈。就是以前的就是文人才子写的诗句，对，然后被对，那他写了之后呢，就到庙里头来，就变成神明，我们跟神明沟通，然后神明告诉我们的这个指点迷津的这么一个方向哈。以乾隆公来讲哈，好，以这个来讲，好，以这个来讲，他说什么？他怎么？比方说，我有问我的心事嘛，那不知道怎么办，人总是有危于困顿哈，甚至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那么我问了，他告诉我，他说，汉军来问勋中事，积善之家庆有余，运亨才子双双至，指日喜庆，意门阁，也就是说。OK 啦，没关系，你放心。好，那其实他类似，比方说有些人他偶尔，比方说身体不舒服，那你要去看个医生，基本上你会找一个你觉得还信任 OK 的医生吧，对不对？所以你要跟哪个神明求签，基本上你觉得这神明应该可以给我帮助，你才会走进这个庙来，也就是你有最基础的一个信任嘛，对不对？然后我们如果看医生的话，不是要告诉医生吗？说我目前大概什么情况，有什么症状等等。那到庙里头也是一样啊，你要告诉他说哦，我现在我是某某某，先自我介绍，就好比我们去请医生看诊一样，之后跟他讲说，我呢现在碰到什么样的情况，拿捏不定，不知道怎么办才好，哦，很发忧愁怎么办？你们给我指点迷津，然后我完整的告诉他，类似我们去看医生一样，必须清楚 clear 去讲自己的病状嘛，之后呢？才开始抽签，不是吗？然后最后确定是这个签，就是他给你的，就好像医生开药给你一样，所以他是科学的啊。他为什么是科学？感觉有点像是就是定期会去看心理医生的感觉。对对对对，那其实这个是很好，这东西，就是在心灵方面可以变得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疏解。对对对对，是。那在台湾签师已经国际化，比方说你到那个日月潭的文武庙，那个签师是有中文、还有日文、还有英文的翻译耶。哦。那日月潭那边还有一个文武庙里面，拜孔老夫子那边还有孔子的签。各位，我们常常讲说《论语》里面不是提到吗？说子不以怪力乱神，但是那个孔子还有签呢，那是什么？那是南投县政府以前县长的主任秘书后写的，他从《论语》里面抓一些句子来。然后更没有在台湾的签师里面，比方说板桥有一个厚朴教会，他们还庙嘞，他们那个庙那个教会里面也有签师哎，可见签师是我们民间生活信仰里面很重要、很自然的一部分啦，在宗教上都可以互相融合的嘛，真的很有意思。